维修保养去 4S 店还是去修理厂？有车以后，生活就离不开维修和保养。但是去 4S 店价格高，去修理厂有风险。那到底去哪个更好些？大多数人选择 4S 店，是因为背后有厂家的支持和约束。首先 ，4S 店的维修保养团队大多出自专业技校，上岗前后要经过定期培训，还有厂家工程师作为技术支持。其次，4S 店的配件来自厂家，零配件品质和配套设施都比较让人放心。不过，开一个 4S 店开销多，成本高，所以无论是零配件还是工时费，都贵到让不少车主怀疑人生。媒体也常常报道 4S 店管理不严的情况，那么出现过度保养、以次充好、小病大修这样的问题也就不奇怪了。那这是不是还不如去修理厂？毕竟修理厂店面又多又方便，不用预约也基本能做到随修随走。而且修理厂里除了自学成才的小师傅外，也不乏经验丰富的老师傅，甚至是从 4S 店出身的资深师傅，应付常见车型的问题也得心应手。不过，修理厂缺乏操作规范和安全意识，缺少专业设备和原厂配件，修车师傅水准也参差不齐，保不准修一次就让你后悔终生。此外，因为没有技术支持，大多数修理厂面对高科技产品和疑难杂症，往往束手无策，所以很多人都对修理厂敬而远之。更何况 4S 店还有一招质保要挟。那到底去哪个最好？质保期内还是建议大家去 4S 店进行维修保养。过了质保期，如果求稳妥图安心，想要二手卖个好价钱，还是多花钱去 4S 店，尤其是豪华品牌、高科技新车型。如果是老车小问题，想省钱图方便，那就去修理厂，记得找个熟悉的老师傅。